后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纾困4.0的方案就到了，但是也是有真侪人无补助到，变做纾困的孤儿，包括做散工的朋友，也有像社团、教师等等这种非典型的劳工，因为无劳保，无法度申请到纾困金，而且嘛，毋是只有学生，或者是上班族会做散工来趁外劳啊，也有真侪弱势族群、派遣工、甲算点钟的工作者，这个政府拢无补助到。 因的生活受到冲击，但是无法度得到纾困，恐惊会造成更较大的社会问题。一杯就好吗？不管是卖饮料的，你的餐点好了。也是餐厅的外场服务业真需要的，这做散工的人，伫3级的境界下，真侪人拢无办通上，无收入嘛，无度领到政府的补助金。全砍掉，工读生全砍。 至少1个月差1万多块吧。有些人他们是靠他们打工的，就是在过生活啊。今日学校社团老师嘛，同款无度领到补助。以这个赵文俊老师来讲，伊的收入上少减2万块，其他社团老师嘛差不多，唔是每一个人拢使申请到补助金。很多社团的老师其实来跟我们做反映因为其实没有劳保，就完全目前来讲的机制是没有让他们可以领的一个机制。目前劳工纾困以有劳保资料为主，抑过非典型的劳工，像做散工、约聘雇的，也是人力派遣的，因为无加入工会嘛无劳保，敢使申请纾困贷款。那我们会建议政府可以仿效国外的方式，一次的一个薪资补贴，这样的一个依据的标准就是说，必须要让他可以维持最低生活的所需。劳动部进前表示讲，针对非典型的劳工，将有每一人发1万块的规划，要过要安怎认定这个工资减损偌济，以及排付标准伫倒位，拢还未讲。这需要补助的劳工，只毋茫讲政府的骹手会使较紧的。